我就知道他是一个绝顶聪明的理论物理学家，因为他对理论物理的看法呢，是既能从大处看，又能在小的地方想出新的办法。我想这就跟下围棋一样，你既要有布局的能力，又要有思法的能力。那么周光召在这两方面一度做得很成功。我当时还并不知道他的这个本领是超出了在理论物理。我跟周光召后来又变得在某些方面更多的接触，或者说是私人的接触更多的话呢，原因是因为我2003回国以后，他跟我都是香港求是基金会的成员，我们每年开两次会，每次会常常是开两天，所以他跟他的夫人跟欧盘跟我就有了很多的各种接触。我觉得周光召做人做事都是一个非常喜欢容易使人喜欢的人，非常容易是使得人尊敬的人。Thank you.